大家好啊，各位来宾各位专家老师们、同行朋友们，大家好。先自我介绍一下哈，我是 DMB 大中华公司教育和应用支持部门的薛万林啊，在这里呢，非常的高兴啊，能够来和大家来分享、探讨一项对现场扩声来说具有革命性意义的一项技术叫做沉浸式扩声系统。或者呢，我们说是沉浸声技术，具体呢是我们的 DMB Soundscape 声音景观系统说到沉浸式相信大家都经常听到这个词也相信大家会或多或少都会有去了解甚至都会有去研究也确实呢，近年来很多演出活动或者固定安装的一些场所呢，都在尝试使用沉浸式的方式去扩声。就我们 DMB Soundscape 这套系统来说呢，它在2018年推出以来在全球范围内的销售就超过了400套对于这种革命性的新事物来说呢，这是一个非常惊人的数字那为什么 Soundscape 可以受到那么大的欢迎获得那么多的应用呢？首先，我们来探讨一下，就是我们为什么需要沉浸式扩声系统其实我想原因不言而喻了就是不管我们的视觉看到的画面，或者是我们耳朵听到的声音，我们都希望怎么样？对，更加真实、更加逼真的去感受它，对吗？或者说换个说法或者说就叫身临其境。我想身临其境就是沉浸声体验的一个关键词也是我们 Soundscape 这套系统所要实现的。对于一场演出来说呢， Soundscape 可以把舞台上各种各样的声音或者是出于艺术创作的声音，把它还原成一幅声音的画面，一幅声音的景观那对于艺术家们来说呢，它可以更加自由可以更多可能的去发挥它的一个艺术创造力和表现力这些呢就是我们 Soundscape 最核心的意义。那具体我们这套系统是怎么样的呢？我想从3个维度来和大家分享，分别是它的功能与原理还有它是如何操作和实现的。更重要的呢，是我们来看看它的一些应用案例和所呈现的效果好，我们先来看第一部分。我们这套系统呢，主要包含2大功能，一个是声像定位功能，还有一个是电子可变混响功能还有这2个功能的一个处理矩阵 DS100。我们先来看声像定位。其实我们这套系统刚出来的时候就经常有人问我，打电话或交流的时候都会问，比如说你这个系统跟那个多通道的效果声5.1 7.1全景声等等其他系统有什么区别？其实呢，我在这里呢总结了3点，大家可以体会一下第一点呢，就是它更侧重于现场演出的扩声这方面的应用。其次呢，它声像定位所呈现的效果是针对全观众区的，就不存在我们通常所说的皇帝位这样的情况。最后呢，它的声像定位是基于这个声音对象的。关于这点呢，我后面在介绍案例的时候再来和大家解释我们为什么需要这样的一个声像定位呢？其实大家都知道左右声道的这种扩声形式，只有中间很少的观众，就是白色的这个区域，才有比较好的一个立体声的听感。而在2侧的观众呢，听到了基本上单声道的声音，没办法去分辨舞台上各种乐器的一个声像位置。其实这样的系统呢，我们用了太久了用了大好几十年可能大家都习以为常，不觉得有什么特别大的问题。但现在随着技术进步呢，我们是完全可以去改变的
去提升的，可以提升到一个完全不一样的听感体验。具体怎么提升呢？首先呢，我们是要在音箱布局上开始改变。比如说，我们需要多组的主扩音箱。通常情况下，比如说我们用的是5组，就不再是左中右的3组了。布置好音箱之后呢，我们的系统就会根据舞台上每个声源所处的位置来计算给到每组音箱的一个电频大小和延时时间。注意这里呢，我们的算法里面不仅有电频的计算，还有延时时间的计算，这对效果的呈现呢非常的重要。为什么重要呢？同样，我在后面介绍案例的时候再来和大家分享。那通过这样处理之后呢，就可以实现对每个声源的一个准确的声像定位，包括左右的一个横向的定位，还有前后的这种远近的一个声像定位。具体它是怎样去定位一个声源的呢？其实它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计算过程它要考虑音箱和音箱之间的一个关系，还要考虑音箱和声源的关系，当然也要考虑到我们人的这个心理声学上一些感知举个例子，我们在这里呢也用到了一个叫优先效应或者说哈斯效应。比如说，当这个声源在舞台上这个位置的时候呢，针对这个观众，这2只红色的音箱，它的声音就会先到达这个听众的耳朵，来提供方向上的信息。而其他音箱的也会通过相应的算法来保持这个声源在观众区的一个一致的声音大小和音色。同样的，如果这个声源在这个位置的时候，这个声音对象在这个位置的时候，那么针对这边的观众，那么这2只红色的音箱就会先到达他们的耳朵，来提供方向上的信息。好，那现在经过处理之后呢，不管你是坐在左边、右边还是中间，你都能够准确的分辨到舞台上各个声源的一个声像位置。比如说，左边的观众，他可以听到现在可以听到钢琴是在他的正前方而这个萨克斯呢是在他的右前方。而对右边这边的观众来说呢，同样的，他现在也能分辨出这个萨克斯是在我的正前方，而钢琴呢是在他的左前方并且呢也可以去听到这歌手是在前面唱歌的，鼓手呢是在后面演奏，这种远近的感也可以很好的分辨出来。这样呢就实现了全场观众他们看到的和听到的是一致的声音是自然的，就好像没有扩声系统那样的一个感觉好，那在具体应用当中，对这个音箱布局有什么要求呢？实际上也并没有太大的区别。比如说，我们主扩系统，我们需要多组的主扩系统但一般情况下呢，我们也只是需要5组比我们传统的左中右声道呢，也只是多了2组。当然，除非你的场地真的是特别大然后同样的，我们也需要一排台纯音箱一排台纯音箱。那至于低频音箱的布局呢，这里没有限制当然呢，如果说您想要低频覆盖上更加均匀，通常我们都会建议做成低频阵列的形式，就一排低频阵列当然可以堆叠或吊挂起来。那这个时候呢，我们也可以来对低频进行定位，比如说一个交响乐团里面的低音提琴还有其他的一个鼓类的一些乐器来做定位我们还可以加入环绕音箱，来把这个声像定位呢扩展到观众区。因为刚才我们布置的是一个正面的系统，实现的是180的声像定位。
那加入环角音箱之后呢，就可以把声像定位扩展到观众区。比如说我拿着话筒走到观众区，那么就可以对我声音来进行定位。当然有需要呢，我们还可以加入这个天花音箱，来实现更多维度的一个声音效果。好，在刚才那样的音箱布局的基础上呢，作为进一步的提升，我们系统加入了电子可变混响的功能啊，这是我们系统的第2大功能啊，也是我们系统的一个亮点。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接着往下看。首先，它的原理呢比较简单啊，它是利用脉冲响应采集了世界上一些声学环境非常优秀的独一无二的厅堂它们的混响特性，然后呢，通过卷积的一个运算，把它存储到了我们的系统当中。那在应用的时候呢，我们通过反卷积的运算，把它还原到目标的一个场地。这个目标场地呢，可以是室内的，也可以是室外的。好，那这是它简单的一个原理。其实，这样的一个基于脉冲响应的技术呢，也是电子可变混响里面的其中的一种技术。为什么 DNB 要选择这样的一个技术路线呢？其实它有一个特别大的优势，就是使用起来比较简单，也容易实现，并且呢，可以获得非常不错的一个效果。在这里呢，分享一个它是怎样去采集一个厅堂的混响特性的呢？我们会在一个厅堂里面的内部的这个空间的边界上布置大量的这个话筒，比如说在墙壁上、还有台口上等等位置布置大量的话筒，然后呢，在我们的观众区还有舞台区会来放置这个脉冲发生器，并且发出这个脉冲信号。那话筒采集到的信号呢，包括有早期反射声后期混响声我们就把这个给剥离出来，要存储到我们的系统当中。目前呢，我们是采集了9个厅堂的一个混响特性，包括维也纳音乐厅在内的各种类型的一个厅堂的混响特性。归纳下来呢，是这样的9条的混响曲线。混响时间呢，从最低的 1.3 秒，然后再到1点多，还有2点多，最大的 5.6 秒。当然呢，我们还会继续去采集更多的一个厅堂数据。其实呢，这里为什么我们要颇费周折的去一个厅堂布置设备采集这样的去采集一个厅堂的混响特性呢？其实呢，这里有2方面的原因。我们认为呢，一方面，这样的出来的这种混响效果它是客观世界里面真实存在的，也就是说，我们听起来会更加的自然就不会有人工成分。那第2点呢，这样的混响效果呢，是来自于世界认可的一个世界认可的非常优秀的厅堂，而且是独一无二的。那么 DNB 呢，就希望把这种独一无二的非常好的一个混响效果呢，来去分享到世界各地在这里呢，特别值得一提的就是，我们在采集一个厅堂的时候呢，我们不仅是在观众区来放置这个脉冲发生器，我们还会在舞台的不同位置左中右放置脉冲发生器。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当然是有原因因为舞台上不同的一个声源，它会形成不同的反射，产生不同的混响听感。比如说我现在在这里说话如果这边有在这边的反射呢会比较多，对吗？那如果说我走到右边的话呢，好，那这边的墙壁的一些反射就会比较多那如果走在中间的话呢，那么两边的反射又比较平衡所以呢，舞台上这个声源在舞台上不同的位置，其实听感上是有差异的。我们就把这种差异呢采集起来，在实际应用的时候呢，再根据这个
声源所处的一个不同的位置，再把它这种不同的混响的一个听感呢还原出来。比如说，当这个声源从舞台的左边慢慢的移动到中间然后再到右边，那么呢，我们就可以分别加入不同的一个反射，形成不同的听感，这样就可以更加真实的去还原或者模拟舞台的情景，来增强这种沉浸式的体验。其实呢，这个就是我们系统的一大特点就是声像定位和可变混响呢结合起来一起使用还可以去创造千变万化的效果，为艺术创作呢提供更多的可能性。好，前面我们了解到的呢是在观众区创建不同的一个混响特性，其实呢我们也可以在舞台区去模拟一个反声罩的效果为什么我们需要模拟一个反声罩呢？其实我们看到这个交响乐队这些音乐家，他们也需要一个比较好的合适的一个混响的一个效果，来让他们各个声部之间呢更协调了来进行演奏。但是如果你是在一个很干的一个场所，或者是露天的这种舞台，你就没办法提供这样一个合适的混响。所以呢，这个时候就可以通过模拟反声罩来实现。这个呢，就是我们系统的一个核心处理矩阵，叫 DS100。所有复杂东西都是丢给它来完成的，完成计算和处理的。其实呢，它是一个64×64的音频矩阵，也就是说，我们可以同时对64个声源进行声像定位。那如果还不够怎么办呢？当然可以再增加。目前呢，我们用的最大的一个系统是用了3台，总共是192个通道，这个已经非常足够我们去使用的了还有我们前面提到的声像定位和这个电子可变混响，其实它是一个可选的功能您可以选择其中一个来用，也可以2个都选用，它就相当于一个许可激活了，我们就可以用了。好，那我们这个 DS100是怎样接入系统当中的呢？其实特别简单，它只需要一根网线就可以接入系统，因为它是通过单体来传输音频信号的。对于目前我们主流的单体音频网络来说呢，只需要一根网线就可以接入系统了当然呢，您可以再接一根做备份那系统呢，在架构上是特别简单的。那接好系统之后，我们是怎样来操作呢？实现相应的功能呢？这也是我们在做技术交流的时候，很多音响老师们特别关心的问题都会上来说，这个我们怎么去操作呀？怎么实现的呀？其实呢，并没有大家想象那么复杂恰恰相反，它是比较简单的为了方便操控呢，我们是把 DS100这台矩阵是无缝的集成到了我们的工作流程当中。什么意思呢？就是大家平时是怎样去设计规划、操控、管理 DNB 的音箱功放系统的，那么同样的方式、同样的软件就可以去设计、规划、操控我们的 Soundscape 系统这样对用户来说呢是非常友好的起码呢不用再去额外的去学习一些专门的沉浸式这样的一个软件，只是呢在我们的软件当中增加了一些界面，比如这个是声像定位的界面，大家看到这个黄色的圆圈，其实就是一个声音对象就是一个声音对象，就是一个声源，比如说我说话的声音或者小提琴的声音、钢琴的声音等等这样的一个声音对象。这个的黄色这圆圈呢，其实你可以用鼠标去随意拖动的可以把它拖动到对应舞台上的位置。当然，如果你想做一种效果的话，这种移动效果也是可以实时来实现的。
这个呢，其实就是基于声音对象的声像定位。也就是说，你给我一个声源，我就能够呈现它的位置。我们不需要理会什么音箱该出怎样的声音，什么音箱该做如何的设置，我们是不需要理会的。这个是系统自动完成的，这个就是基于声音对象的一个定位，并且呢，这种基于声音对象的定位呢，它呈现的效果，就一开始我所讲的，它是针对全观众区的，不会存在皇帝位的这种情况。那对于一些有环绕音箱或者天花音箱的这样的一个系统那么这个声源我们也可以把它拖动到观众区来定位，也可以做一些场景特效像飞机飞来飞去的声音不好意思像飞机飞来飞去的声音这个水流的声音刮风的声音等等。其实呢，我们在做沉浸式扩声系统的时候很关键的一个环节是什么呢？就是前期的一个沟通、交流和设计。一方面呢，我们需要和导演和创作团队去沟通交流，就是每个场景每个音乐你想实现怎样的效果另一方面呢，就是对这些效果的一个把握和预测。所以在这里呢，我们软件里面也提供一个非常强大的功能，就是来模拟观众听到的一个声像定位到底对不对。比如说这个声音对象在这里或者在这个位置观众听到的对不对呢？我们软件就可以进行一个模拟，它是通过这个箭头来表示的。如果这个箭头不是指向声音对象的方向的话呢，说明观众听到的跟实际的声源位置是有错位的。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对系统做一些优化调整。这里想表达什么呢？就是这样的一个功能，对我们沉浸式最终效果呈现是有非常大的一个指导作用的。那这个呢是电子可变混响的一个操作界面，使用起来呢也非常方便。我们只需要去调用你想要的那个厅堂的混响特性就可以了。我们也可以在一场演出当中，去根据不同的一个情景去切换，实时的切换它的一个混响特性。我们还可以去调节。就是你所选的这个厅堂的混响特性和你目标厅堂就大小的这种一个匹配度，还有观众后区的一个直混比可以根据不同声源的一个所处的位置来模拟相应的一个混响听感。为了方便音响师们去操作我们的系统呢，我们也支持 OSC 协议的外部控制，包括有一些插件软件，比如包括 QLab Reaper 等等这样的一些软件，也包括调音台上的一些控制，比如有 Digital、Level 和 AV 就调音师可以在调音台上就可以去直接去操控我们系统了。比如说调节一下这个声音的宽度调用一些混响特性等等。另外呢，如果我们需要对多个演员进行实时动态的一个声像定位的话呢，我们在这里就需要增加额外的一套声像定位追踪系统在这里我们也支持 TTA 和 Blacktrack 等等这样的定位追踪系统。好，以上呢就是关于我们 Soundscape 系统的它的功能原理和操作方面的一些简单的介绍那接下来呢，主要是来看看它的一些应用案例和所呈现的效果。这个呢是之前很火的一个音乐剧叫《新华报童》，它是在北京天桥艺术中心的中剧场演出。
它也是在我们内地首个尝试使用 Soundscape 系统的一个音乐剧，结果呢可以说非常的成功，受到很大的好评。我们具体来看一下，在音箱布局上呢，我们在台口上方吊挂了5组主扩音箱还有1排台纯音箱，而低频音箱呢是安装在声桥里面所以照片上大家看不到。然后呢，我们还利用了环绕音箱和天花音箱，来实现更多维度的一个声音效果，还有电子可变混响的功能。系统呢就是这样，我们来看看我们具体做了些什么。首先呢，我们对这个音乐剧的多个演员包括主唱的有合唱的多个演员做了实时的一个声像定位就是大家看到这些圆圈每个圆圈呢就代表每个演员不管这演员如何移动不管他是如何移动，我们听到的这个声像的轨迹是非常平滑的，是线性的，不会说出现断断续续的这样的一个情况。我前面提到呢，就是我们的算法里面加入了这个延时的计算，这对效果的呈现很重要。其实，对，因为我们在算法里面不仅加入有电频的计算，还有延时的计算，这样子结果呢，可以让你听起来这个声像会更加的准确，更加的自然。什么叫自然呢？分享一个体会就是，比如说我在这里说话，大家听到的声音方向就是从我这里来的，就是从舞台上来的，而不是从音箱出来的，这就是自然的这样的一个感觉。并且呢，这种演员在舞台上活动的时候，这种前后远近的这种听感也可以很好的呈现出来。那最终呈现的效果怎么样呢？就是观众听到的不再像传统的左右声道那样了，就是所有声音都挤着出来，就好比很多演员在舞台上唱歌对白的时候，你都分不清到底是谁在说话，谁在唱歌，观众呢也会很累。而 Soundscape 呢就可以把所有声音都分离开来，让每个声音呢都出现在它应该出现的位置。用很多调音师喜欢说的话来说，就是每个声音都非常的有存在感，很有空间感甚至呢，我们可以通过声音来把这个观众的视线带到演员身上。这个就是我们通常所说的所见即所听所听即所见的这种沉浸式的体验。另外重点呢，就是我们加入了电子可变混响的一个效果在整个音乐剧当中呢，我们根据不同的一个剧情一个节奏，比如说从悲伤哀愁到再到这个热血激情的音乐，都加入了相应的混响来模拟相应的声音环境，把观众呢带到一个更加沉静的逼真的一个情景里面。很抽象我举一个可能相对好理解的例子就是这个音乐剧呢，它有这种飞机炮弹等等这种战争元素的声音特效在加入我们的这种整个厅堂的一个混响效果之后呢，你一下子觉得这样的声音效果呢，这种特效呢，非常的有空间感很自然。再配合我们视觉上的一个这种情景，还有这个音乐，你不会觉得这个声音是从音箱出来的更像是你就置身在那样的一个动荡年代的情景里面这样呢，就使整个音乐剧呢更加的有感染力。在这里呢，我准备了一段视频，来听听老师们是怎么说。为了把耳朵里，所以说呢，我们这个首次在剧院使用了
全相声的这么一种音乐技术。这种声场技术应该说是对于剧场文化来说，应该是一次巨大的革命性的实践，就是运用全相声的整个的音乐的和声场的设定，让观众有一种更加沉浸在你演出环境所给他提供的那种情境当中。但是要想获得这种全新的听觉感受，没有技术和理念的整体的支持是不可能完成的。所以呢，我们恰逢其时的、生正逢时的遇到了这么一种新技术的诞生。所以呢，我们把这个新技术运用在我们的音乐剧当中了。因此，大家在看这场音乐剧当中的过程当中，一定能够有一种不同于一般的在剧院我们感受剧场文化的那么一种观赏感觉。我一开始觉得它是一个升级或者是一个 plus 啊，现在发觉它是一个比较革命性的东西，就是它可以给大家一个特别的前所未有的一种视听体验吧，可能放大了我们之前对所谓环绕声啊或者说实景声的一种理解，而且它对音乐的还原度非常高。这个从我们最开始去做试验的时候到真正进了剧场，就是对整个那个舞台音乐的一个还原度和那种声音的质感，我觉得是一个挺革命性的一种技术吧。这次呢，就选择了 DNB 的 Soundscape 这套系统，作为在国内首个音乐剧这样的实践当中使用的沉浸声的扩声系统。咱们新华日报在重庆的一段生活和经历，它反映的这个故事呢，比较有年代感，有时代感，而且那个年代呢是在战争年代，抗日战争时期，所以呢，还有一些战争的场面，所以这个声音的设计思路呢，实际上是要有一种代入感，用声音把观众带入到当年的那个年代，让沉浸在这个整个剧情的当中，等于是用声音塑造一个时间、塑造一个空间的这样的概念。它能够自动的使跟踪演员的声像，在这个舞台当中呢，无极的，不是一下这样一下这样一下这样，而是非常自然的过渡，所以给观众一个真实的表演的感觉。这就是沉浸声和立体声一个最大的不同，就是所见即所得。好，大家也看到哈，这个音响系统呢，就新华报通的音响系统呢，是天运星光团队完成的。其实一开始的时候呢，并没有打算采用沉浸式的扩声方式，但马欣老师呢，一直对我们这个系统呢都很感兴趣，也有很大的认可。然后呢，这个剧的艺术总监贾丁老师也到了我们的北京演示厅做了一个视听交流，觉得效果很不错，所以呢，才最后使用了我们这套 Soundscape 系统。好，我们再来看下一个案例，这也是我们一个很成功的一次应用啊，就是叫我们的音乐剧在香港文化中心的剧场演出。这个音乐剧呢，它中间是一个交响乐队前面呢是有歌手在唱歌，这歌手呢他是会围绕了这个圆环边走边唱是这样的，大致上是这样一种情况。好，我们按部就班主扩呢，我们布置了5组线阵列，线阵列之间吊挂的这个是低频音箱做成低频阵列的形式。同样的，还有一排台纯音箱，还有环绕音箱。在这里呢，有一个特别的地方，就是我们加入了5支点声源音箱，来作为3层观众的一个补声。这有什么特别的呢？我们扩声系统里面加补声不是很正常的吗？对吧？
但是对沉浸系统来说呢就不一定了。问题在于你加了补声之后，补声区域的观众是否仍然可以获得和主扩一样的良好的这种声像定位呢？答：我们系统可以。其实我前面也多次提到过，就是我们的算法里面是不仅有电平，还加入了延时的计算。它在计算声像定位的过程中，补声音箱和主扩的关系，系统会自动匹配。它会自动匹配的。所以在三层的观众也可以获得一个很良好的一个声像定位。这样的一个算法呢，可以让我们更加自由的去布置一些补声音箱特别是一些大型的扩声系统，可以让更多观众获得沉浸式的体验。其实呢，这里还有一个原因，就是不是线阵列覆盖不到3层的观众，而是为了避免线阵列太长，造成视线遮挡承重这样的问题。加补声呢，就可以减轻主扩的一个负担，来提高我们沉浸式系统在安装上的一个可行性和接受度。声像定位的设置呢，我们是把整个交响乐队，把整个交响乐队的各个乐器的声源都直接搬到了我们声像定位的界面当中。这样呢，就是我们是做了一个固定的声像定位，就是静态的声像定位。而歌手呢，我们是做了实时的一个声像定位追踪。好，我们来看最后呈现的效果。当时呢，这个导演很惊讶的说了一点，就是当歌手沿着这个圆环边走边唱的时候呢，你从声音上也可以感觉出来，它是围绕着这个乐队的声音在移动的。这种左右前后的这种听感很好的，能够很好的听出来。而整个乐队的声音呢，就好像是没有扩声系统那样的，就没有扩声系统摆在你面前演奏那样的感觉。其实这样的一个使用感受呢，我们在很多音乐厅音乐会和演唱会都有相同的一个反馈。这个就是我们系统能够实现的一个前所未有的一种听音体验我们知道对一个演出来说，混响时间是特别重要的尤其是这样的一个交响乐队。其实呢，这个交响乐队一开始的时候是他们自己带了一些效果器过来但后面呢，我们的这个电子可变混响效果呢，就给他们去试听所有的听堂效果都试听了一遍，发现呢正是他们想要的那种效果，所以最终呢自然就没有再用他们效果器了，就直接上了我们叫这个电子可变混响的功能。具体呢我们是调用了维也纳音乐厅大会堂，还有一个瑞士的一个厅堂的混响特性。在演出的时候呢，我们根据不同的歌曲进行实时的切换最后的听感呢，用音响师的话说就是，虽然这个交响乐队是在剧场里面演奏，但是听起来呢，给人的感觉就是在一个音乐厅里面的感觉，很有空间感，声音很自然。这个案例呢，是中国台湾的高雄流行音乐中心，也是我们的一个重点的应用案例具体呢是它里面的一个海音馆这个场地很大有将近6000人左右这也用了将近100支 DMB 的音箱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固定安装的系统其实呢，在这个场地做沉浸式扩声系统是很有挑战的，因为大家可能看得出来，这个场地类似于一个体育场馆反射会比较多所以呢，这个声音清晰度要做好是相当困难的。好在呢，我们 DMB 有很多技术就是可以去改善一些问题。
比如说这里我们用到了 DMB 的3种非常强大的技术，包括全频段指向性控制技术，还有新型低频技术，还有线阵列再优化处理技术。有兴趣的老师呢，可以到我们这个4.2号馆我们的展台来听一听，来了解一下它的这些技术所带来的一些很不一样的一个效果。这个系统从去年完成之后呢，经历了很多大型的演出，比如包括一开始的满载测试的这样的演唱会，还有卢广仲的演唱会，还有金鹰奖的颁奖典礼。那这里呢，我就拿金鹰奖颁奖典礼来和大家分享。主要呢是分享2位调音师的一个使用感受一个是乐队调音师，一个是现场调音师。这个是他们在演出之后发朋友圈的一个文章，我觉得很值得大家来参考。在这里我简单的为大家念一下乐队调音师说呢，这套系统真的很猛。其实类似的话我们也听过很多比如说非常厉害或超级厉害等等因为这个系统呢可以非常轻松的让你获得超级无敌有重量感，但是主唱声音还是超级有存在感，其他乐器也是一样。这个说明我们对声音的隔离度的呈现非常好。然后影片里面的声音听起来很有空间感，这也是这套系统的特点，它可以给你很强大的空间感，但是所有声音又都能直接打在你的脸上。这个就是我们通常所说的扑面而来的这样的一个感觉。我们再来看调音师的一个现场调音师的一个使用感受。那这个系统呢，稍作说明后也能快速的上手，清晰整个系统逻辑之后呢，第一次操作也应该不难也就说明我们这个系统的一个易用性。基本上呢，这个系统上的功能很强大在乐器上呢能够承载更多的可能性，需要担心的反而是我们的想象力跟不上这就是等我们使用过之后，我相信大家都会爱上它的那这个是2位调音师的一个使用感受其实我觉得确实是这样尤其是对一些就比较革命性的这种新事物来说，大家一开始对它的认知有不同的看法、不同的说法但只有真正你用过感受过之后呢，才知道它的美妙之处。再来分享一个国外的应用案例，这个是斯坦福大学的一个礼堂。这个礼堂呢，主要是用于演讲研讨会还有音乐演出所以大家应该能想到就是你如做研讨会的时候，它的混响时间要短，而音乐演出的时候呢，混响时间要长。所以在这里呢，除了声像定位的应用，更重要的是电子可变混响的一个使用。但音箱布局呢，首先它的主扣是沿着这个弧形的台口在上方吊挂的，也就是说主扣的吊挂方式也是呈弧形的，就不是我们通常看到的直线用直线布局的。这说明我们系统呢在使用上是有更多的一个灵活性那这个是环绕音箱和天花音箱，环绕是用了我们的音柱，天花呢是一个小型的音箱。我们还在舞台区呢布置了一些音箱，包括在舞台上空上方的天花，然后还有舞台两侧还有后方都布置了这些音箱。大家知道这音箱是用来做什么的吗？对，就是用来模拟反声罩的效果的。也就是说，在这里我们不仅在观众区做了可变混响，然后在舞台区呢也做了一个可变混响。
这个系统做好之后呢，斯坦福这个整个爵士音乐节啊，在夏季啊，其实整个夏季啊都在使用 Soundscape 这套系统，因为这个系统非常的适合他们使用，并且呢可以带来非常不错的效果啊。比如说斯坦福的音频顾问所说的，房间的声学模拟极为出色，并且感觉很自然啊，可以非常合适的替代斯坦福并音乐厅的音乐厅为演出提供声学环境啊。其他的案例还有很多，我就不一一详细介绍了哈。比如说，包括有奥林匹克公园音乐季，香港的一个户外的超级大型的交响乐音乐会，这个场地呢，舞台和观众区整个深度达到230米，是超级大的一个场地。我们是怎样去做到让更多观众获得沉浸式体验呢？因为我们还是可以在前面讲到的，在后面去加一些延时音箱啊，我们系统就会自动去计算。最后呢，在最后一排，你同样能够身临其境的去感受这样的交响乐音乐会。这是布拉格之声的轮船之夜，还有《哈利波特魔法石》电影的交响乐音乐会，在法国的一个多场演出。其他呢，包括有悉尼歌剧院、新加坡滨海艺术中心、德国法兰克福歌剧院、瑞士的马尔默歌剧院德国的波鸿剧院。这里呢也是用了主扣后面加延时的方式。这是英国的利兹剧院，还有这个世界最著名的音乐厅之一皇家阿尔伯特音乐厅，这场地也很大，用了460多支 DMB 的音箱。这是西班牙的一个乐队的演出，还有美国费城之声的一个演出，还有百老汇音乐剧的一个音乐剧啊，《最后的方舟》，还有星光快车的音乐剧的巡演，还有韦伯的一个新版的《灰姑娘》音乐剧。是意大利的一个大型的古典音乐节，这里我们也模拟了一个舞台反声罩的效果，来为这个大型的一个交响乐队提供一个很好的混响。这是著名的一个电音乐队啊，叫发电站，在欧洲的巡演。啊，这是美国的一个教堂，啊，教堂也有使用这个 Soundscape。这个是个小系统了哈，还有美国的索尼音乐厅，还有德国的一个市区中心。刚才这几个呢都是小系统啊，只是用一些点声源音箱。其实同样的点声源也可以获得很好的效果。还包括香港文化中心、香港知专世纪学院、香港元朗剧院，还有香港科技大学的艺术演艺中心。啊，这个是亚洲顶尖、国际知名的一所大学，其他的就不一一列举了哈。好，最后呢，做一个总结啊，供大家参考。我们这个系统呢，拥有2大功能，就是声像定位和电子可变混响功能，可以更加真实的去还原模拟这个舞台情景，也可以为艺术创作呢提供更多的可能性。我们的算法里面呢，它声像定位是有电频加延时的方式，可以提供一个更加自然的一个准确的一个声像定位。我们电子可变混响呢，
是提供世界上声学环境非常优秀的天堂的一个混响特性，听感上呢非常的自然。统一的操作软件就是整个音响系统、音箱功放、沉浸式系统的操作管理都是使用同样的一个软件，对于用户来说呢非常的友好。当然也支持第三方的插件软件调音台，也支持定位追踪系统，提供更多的灵活性和兼容性。最后一点呢叫易用性，这点呢我个人觉得特别的重要因为呢不管您的技术多么先进多么华丽，最后呢还是要落实到实际的使用中来，对吗？但如果你的系统非常的复杂，从设计、安装、调试都非常复杂的话呢，很可能因为某个环节出一点小问题，那么会影响整个效果的呈现，甚至呢可能出不来。所以呢，我觉得易用性特别的重要特别的重要。可以说呢是最终效果呈现的一个成败最终效果成败的一个很关键的因素。好，以上呢就是我要分享的全部内容欢迎大家来指导交流，谢谢。